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科技小邦的视频。今天呢，小邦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短波电台当中的一个功能，就是大家在这个发送莫尔斯电码的时候呢，可以在机器里面对这个编辑一段你想发送的这个字符，然后呢，这个机器呢就可以自动把你想发送的这个英文字母的莫尔斯电码呢发送出去。首先呢，小汪呢给大家介绍一下，在我们的这个菜单功能当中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叫Beacon Text 的这样的一个功能。我的这个电台呢，它可以存储三个文本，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是 CQ 小汪编辑好了，第二个呢也是小汪编辑的这样的一个一组这个英文字母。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按下左边的这个按钮以后呢，就可以进入编辑状态。我们来看，旋转以后可以选择。小汪发的是这个 CQ DE BG6FQO，BG6FQO 呢就是小汪的这个呼号。然后呢，呼号发3遍，然后是 PSE K 收到请回答。这个呢就是第一个这样的一个字符。再来看一下小汪呢第二个字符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是 DEBG6FQO UR599 K， 这个呢就是收到你的信号报告是599的意思，收到对方的信号报告。第三个字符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是来自于 BG6FQO 73再见的意思，这里有个73，就是表示结束通联的意思。这样的话呢，在我们平时的这个CW 通联的过程当中呢，就非常的简单了。你只要按下这个按钮呢，它就能够把你编辑好的这样的一个字符的莫尔斯电码发送出去。下面我们来实际测试一下。我们退回到这个主界面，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底下3个这个 ABC 对应的这个都是可以设置的都可以选择。我们选到这个 Play 1、Play 2、Play 3，这时候我们按下 Play 1呢，电台就可以发送刚才的那个编辑好的第一个文本。我们先来发一下，听一下效果。按下去就能发了，不需要自己任何的操作。我们看一下，不需要任何的操作。电台自动发送。看电台执照。这个呢就是刚才发送的这一段 CQ 呼叫的这样的一个字符。我们通过这个功能呢，就能够非常方便的把自己想要发送的这个英文字母呢的莫尔斯电码发送出去，就不需要自己再用这个电键操作了。这样的话比较有利于提高这个通信的这样的一个 QSO 的效率。好了，这个功能呢，小汪就给大家简单介绍到这里了。我们下期的视频再见。